我们家里发生了灵异事件啊！这里是不是有鬼呀？园子，别害怕。怎么了？我看到那个鬼了，它是一只猫。可我发现家里的猫粮少了很多，难道鬼也要吃猫粮吗？原来就是你一直在装鬼吓唬我们。是又怎么样？告诉你们，我可是有超能力、会隐身的小猫咪，早晚会把你们吓走的。为什么要把我们赶出去？因为我才是这个家的主人。我妈妈出门了，我绝对不会让你抢走我们的地盘的。主人到底什么时候才回来呀？该不会是真的不要我了吧？万一主人回心转意回来找我呢？不行，还是得把他们赶出去。是不是饿了？我都给你准备好了，以后不用偷吃了，猫粮都有你的一份儿。可是我一直吓唬你，是一只坏猫，你为什么还要对我这么好？我原来的主人已经不要我了，但我还是守着我们的家，等他回来。我只是想问问他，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为什么要抛弃我？你没有错，错的是那个不负责任的主人。如果你愿意成为我的家人，我可以照顾你一辈子。谢谢你。啊，好疼啊！小园子，你哪里受伤了？快让我看看。你是怎么照顾妹妹的？看把她摔的。小园子，走，我带你去包扎一下。可是七宝也受伤了。不用担心，他是哥哥，能照顾好自己。你干嘛呀？把我的作业还给我！不还就不还。小园子，你太过分了！你喊什么呀？都吓到你妹妹了，你自己的东西不放好，怪谁呀？明明她做错了事情，为什么你不说她，却要来骂我？你怎么又随便动我的东西呀？你怎么那么小气呀？他还小，不懂事。再说他就翻了一下你的东西，又没给你弄坏，你自己收拾一下就好了。就因为他小，我就要让着他，就可以让他随便欺负我。我讨厌小园子，如果世界上没有他的话，我就再也不用受委屈了。唉，七宝，原来哥哥这么讨厌我呀。没关系，世界上马上就没有小园子了。主人，今天怎么没有看到小园子啊？小园子他昨天晚上去世了。开什么玩笑，他昨天还好好的。小园子有心脏病，身体早就不行了，所以我照顾他多一点，也总让你觉得我偏心，但他不是一个坏孩子。如果我帮哥哥把作业写完了，他就能多一点时间陪陪我了吧？毕竟我的时间不多了，我马上就要死了，这些零食我吃掉也是浪费，还是留给哥哥吧。原来他做的一切都是想让我多陪陪他，可是我却在他离开前说了那么多伤人的话。对不起，小园子，我不是一个好哥哥。七宝，你是怎么照顾妹妹的？园子别哭了，告诉妈妈你哪儿受伤了，怎么还流血了？其实妹妹没有受伤，血是我。妹妹还在换衣服。好端端的，你提她做什么？你妹妹3个月以前就已经死了呀。开什么玩笑？七宝，那件事不是你的错。谁呀？啊！救命啊！走开，不许欺负我哥哥！啊！
别害怕，妈妈带你去医院。所以是小园子救了我，而我只是擦破了一点皮。小园子因为担心我，错过了最佳治疗时间。他虽然没有流血，却受了很严重的内伤，永远的离开了我。以前一直以为是我在让着他，现在才知道原来是他在让着我。可我已经失去了全世界最好的妹妹。你要是能考0分，我就满足你一个愿望。真的吗？园子又考了100分，真棒！谢谢妈妈。七宝这次考了多少分呢59。又没及格啊！妈妈，我不是读书的料，你放弃我吧。这样，妈妈跟你打个赌，我们做3次测验。你要是能考0分，我就满足你一个愿望。真的吗？你说话要算数。当然了，不过不可以空着不写。考个0分还不轻轻松松的？这题我知道，正确答案是 A， 我就选 B。这题我不会，蒙个西。这个也不会，算了，乱写吧。考了多少分呢？妈妈，哥哥得了46分，连0分都考不到，还好意思说自己是学渣？我下次一定可以。我就不信了，0分有什么难的？完了，这道题也不会。28分，考得不错，你还有最后一次机会。妈妈给我几天时间，我要复习一下。好困啊。园子，这道题等于几？哥哥，3乘以2等于6。最后一次开始啦。这道题是 B， 我选 C。17减7等于10，我写9。14加4等于18，我写17。时间到了，七宝要交卷了。妈妈，等下，我再检查一遍。好了，这次没问题了。妈妈，哥哥都答错了，是0分。妈妈看到了吗？我考了0分。傻孩子，妈妈看到的是满分。什么？因为只有知道正确答案后，才能全部做错。所以啊，以后不要再说自己不行了，只要肯努力，一定会有进步的。哇哦，哥哥好棒啊！谢谢你们，以后我一定会努力学习的。快说出你的愿望吧！马上就要高考了，我希望能给参加考试的哥哥姐姐们送上一份祝福。准备好了吗？开始拍了。祝参加高考的哥哥姐姐们如愿以偿，前程似锦，旗开得胜，金榜题名。2021高考加油！主人，你不记得了吗？我不吃鱼的。对不起啊，我昨天才把你们抱回家，所以不太了解你们的喜好，我下次注意。主人，你不会失忆了吧？主人，我们在一起生活了这么多年，你怎么能忘记我们之间的回忆呢？你们到底在说什么呀？忘了也没关系，我可以把以前的事情讲给你听。主人，你不要死啊！求求你不要离开我们。乖，不要哭，我不会死，我只是要去一个很远的地方。这段时间我会把你们送到动物收容所，等我忙完了就回来找你们。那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我不在的时候，只要你们乖乖听话，好好照顾自己，我很快就会回来的。不过等我回来的时候，就会变成另外一副模样。那如果我们认不出你怎么办呢？不用担心，我一定会认出你们的。下一个带你们回家的人就是我。后来你去了很远很远的地方，有人告诉我你已经死了。不过我们才不会相信呢，我知道主人不会骗我们。你不在的这段时间里，我们每天都很听话，没有哭也没有闹。我们真的很想你，现在终于等到你了。现在你变得年轻了，可是却不记得我们了。其实我不是。算了，只要你们现在在我身边就好，以后我永远都不会离开你们的。其实我并不是他们原来的主人，不过我会扮演好
还是一样的。我们家里发生了灵异事件啊！这里是不是有鬼呀？园子别害怕。怎么了？我看到那个鬼了，它是一只猫。可我发现家里的猫粮少了很多，难道鬼也要吃猫粮吗？原来就是你一直在装鬼吓唬我们。是又怎么样？告诉你们，我可是有超能力、会隐身的小猫咪，早晚会把你们吓走的。为什么要把我们赶出去？因为我才是这个家的主人。我妈妈出门了，我绝对不会让你抢走我们的地盘的。主人到底什么时候才回来呀？该不会是真的不要我了吧？万一主人回心转意回来找我呢？不行，还是得把他们赶出去。是不是饿了？我都给你准备好了，以后不用偷吃了，猫粮都有你的一份儿。可是我一直吓唬你，是一只坏猫，你为什么还要对我这么好？我原来的主人已经不要我了，但我还是守着我们的家，等他回来。我只是想问问他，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为什么要抛弃我？你没有错，错的是那个不负责任的主人。如果你愿意成为我的家人，我可以照顾你一辈子。谢谢你。你为什么要把药偷偷扔掉？今天我看着你吃。我没有病，我不吃药，哥哥救我。你不要发疯了，你根本就没有哥哥。你看，哥哥就站在那边，你看不到他吗？他只是你的幻觉。他不是。别出声，老实点。是七宝和小园子的妈妈吗？他们被绑架了，你现在带着钱回家，不然我就撕票。别冲动，我现在就回去。妈妈，你们没有受伤吧？吓死我了！坏人呢？坏人被我们赶走了。别害怕，我现在就报警。哎，别报警！到底怎么了？对不起啊，妈妈。其实刚才那个坏人是我假扮的，电话也是我打的。你们知不知道我放下了很重要的工作回来救你们？胡闹也应该有个限度吧？妈妈，对不起，我们只是想知道，在你心里到底是工作重要还是我们重要？你总是很忙，在你心里我们好像是最不重要的那一个。妈妈，你看我得了3好学生的奖状。这个项目您考虑的怎么样了？我有时间，您看。妈妈到底什么时候回来呀？说好了今天去游乐场的。可能是有工作要忙，把我们忘了吧。其实该说对不起的人是我。我每天工作只是想让你们过得更好，虽然我从来没有说过，但你们在我心里永远都是最重要的。妈妈，我们知道错了，我们不是故意要吓你的，我们只是想让你多陪陪我们。妈妈保证以后不管再忙，也一定会抽出时间来多陪陪你们。妈妈，你看，我考了100分。行了行了，看见了。妈妈，你上次答应我了，只要考100分就带我去海边玩。咱们什么时候出发呀？我最近太忙了，没时间，下次吧。可是咱们提前都说好了，做不到的事情就不要答应嘛。骗子！你能不能懂点事儿？小园子，你别哭了。妈妈根本就不知道，我为了考上100分，已经1个月没有看电视了。结果说不带我去，就不带我去了。是不是大人就可以说话不算数啊？妈妈只是太忙了，没关系，我可以带你去海边玩呢。你们还知道回来呀？
对不起。这么晚了才回来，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？你们到底去哪儿了？我们去海边玩了。一切都是我的主意，不怪小圆子。不怪哥哥，明明是妈妈答应了我，自己却食言了。妈妈，小圆子为了考100分，付出了很多努力，他应该得到奖励。我只是不想让小圆子认为妈妈是一个说话不算数的妈妈。对不起啊，小圆子，妈妈以后一定会说话算数，再也不会让你们失望了。妈妈不好了，七宝一直没有回家，会不会遇到危险呢？别着急，我先给七宝的老师打个电话，七宝一定会没事的。喂，老师，七宝到现在还没有回家，你知道他去哪儿了吗？七宝这次考试不及格，可能是担心你会骂他，所以一直没敢回去。不行，赶紧去小区附近找一找。都怪我，平时对他太严格了。那我们快点出去找七宝吧，这么晚了，他一定很害怕。妈妈，其实我在家。那你为什么要躲起来？知道我和妈妈有多着急吗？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都怪我太差劲了，没办法变成妈妈喜欢的样子。怎么会呢？妈妈一直都很喜欢你啊。不是的，妈妈不会一直喜欢我的。你喜欢的是考100分的七宝，一旦我没有考好，你只会批评和训斥我。才考这么点分，你这学是怎么上的？你只喜欢爱学习的我，从来不管我累不累，需不需要放松。你怎么又在玩电脑啊？作业写完了吗？我不够好，所以根本不配当你的孩子。你也从来都不爱我，你爱的只是我的成绩。对不起啊，七宝，我不知道会给你这么大的压力。其实我也是为你好，想让你变得更优秀啊。我也想成为你的骄傲，可我做不到。妈妈，我真的太累了。主人，你知道吗？我的眼睛可以看到鬼。别闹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小圆子的鬼魂就在你的背后。哪有什么鬼魂呢？七宝，你是不是出幻觉了？我带你回房间休息一下吧。抓不到了吧？妈妈。医院交给哥哥吗？我还有最后一个愿望，希望哥哥能帮我完成。妈妈，为什么我的日记本还在家里？哥哥有没有看到我的愿望？哥哥他怎么了？哥哥他是不是没有帮我实现愿望？不是哦，是因为哥哥拼尽全力帮你实现了愿望，所以把日记本还给你了。以后你所有的愿望我没有其他的愿望了，我只希望你能健健康康，永远陪在我身边。主人。
人，你真的舍得扔掉我吗？有什么舍不得的？反正你是我领养来的，1分钱都没花，扔就扔了呗。主人，如果时间可以重来，我希望再也不要被你领养。主人，谢谢你，以后我也有家啦。还以为占便宜领养了一只纯种猫呢，怎么是个杂毛猫啊？什么是杂毛猫呀？杂毛猫就是不值钱的东西。吃啊，愣着干嘛？主人，我想吃猫粮。就你还吃猫粮？那猫粮比你都值钱。就这个爱吃不吃，不吃就饿着。主人，你可以带我去医院吗？我头好疼。你知道去医院得花多少钱吗？你有那么金贵吗？矫情，过2天自己就好了。果然纯种猫就是纯种猫，长得多漂亮啊！你再看看你，你既然不喜欢我，为什么还要带我回家？不想带你可以走啊，我现在就把你扔出去，反正你是领养的，我1分钱都没花，扔了也没什么好可惜的。领养代替购买，不代表我们的生命就不值钱。还以为占便宜领养了一只纯种猫呢，怎么是个杂毛猫啊？没关系，你不喜欢我，我走就好了。你以后会遇见更好的猫。你怎么能偷东西呢？妈妈，我没有。菜市场的人都找到家里来了，你还想怎么狡辩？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哥哥，谢谢你上次送我的小鱼干，今天我也给你准备了礼物。什么礼物？小圆子，你怎么可以故意吓哥哥呢？以后不要什么脏东西都往家里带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哥哥害怕老鼠。小圆子，要不要来吃罐头？这个真的可以给我吃吗？我还从来没有吃过罐头呢。快吃吧。主人对我这么好，我应该怎么回报他呢？妈妈，我有礼物要送给你。你怎么能偷东西呢？可妈妈并不喜欢我的礼物。以后想吃什么跟哥哥说，哥哥给你。可这是你的小鱼干呀。什么你的我的，快吃吧。哥哥对我这么好，我该怎么回报他呢？哥哥也不喜欢我的礼物，可他们到底喜欢什么呢？我把小鱼干都留给哥哥，他一定会很开心吧。小圆子，我们对你的好就让你这么不安吗？不是的，你们对我很好，我只是想为你们做点什么，却不知道你们到底喜欢什么。傻圆子，你什么都不用做，家人对你的好是不求回报的。主人不好啦，七宝绝食了，快去看看吧。七宝，你为什么要绝食啊？知不知道这样我们会很担心你的？因为我长得又丑又胖，大家都不喜欢我，这样的生活一点意思都没有，还不如饿死算了。你怎么会这样想呢？大家都很喜欢你呀。你不要再骗我了，我什么都知道。阿姨你好，我叫七宝。七宝，你这也太胖了，怎么会有猫长得像猪一样，一点都不可爱？你看它的脸怎么长得那么大嘞？看着也不像是纯种猫啊，是个串串吧，真丑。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为什么大家都讨厌我呢？后来我才慢慢明白，即使我什么都不做，大家依然会恶意评价我、伤害我。我没有做错什么，但我长得不好看就是一种错。他们说出那些难听的话，不用付任何代价，所以才肆无忌惮。你为了他们绝食，根本就不值得。善语结善缘，恶言伤人心。有些人不懂这个道理。没有人能长成所有人都喜欢的样子呀，你不用在意别人的眼光。别难过，你还有我和小圆子啊，我们永远爱你。是不是你偷了妈妈的钱包？什么？我也要成为厉害的名侦探。妈妈，我就是名侦探江户川七宝。七宝，你可太逗了。哥哥要是名侦探柯南，那我就是怪盗基德。好好好，圆子是最可爱的怪盗。哼，你们等着瞧。哼哼，妈妈，看看你是不是少了什么东西呀？没少什么呀。你再好好找找。是你的袜子。啊，我的袜子。怎么样啊？只是凑巧罢了。可恶，下次一定让你瞠目结舌。哼，雕虫小技。
哎，我钱包呢？哼哼，这时候就到我江户川七宝登场了吧？你知道在哪儿？哼，你承认我是大侦探，我就告诉你。哎呀，行了，你快点儿，妈妈着急出门呢。就在沙发下面。好啊。哼哼，袜子在沙发下面还正常，钱包怎么会在沙发下面？是不是你偷偷藏起来的？什么？快说，是不是你偷的钱包？我没有，我是靠我的推理。老实交代。妈妈，真不是我。不是的，妈妈错怪哥哥了，真的是妈妈昨天自己把钱包拿到卧室的。对哦，昨天我查账来着。七宝，对不起。哥哥别哭了，你是最棒的名侦探，我把今晚的罐头给你吃。妈妈向你赔礼道歉，我不该不信任你。嘿嘿，那我是不是最棒的名侦探？你是最棒的小小名侦探，今晚给你们做鸡腿吃，奖励我们的小小名侦探。怎么办呀？小猫咪，别躲了，跟叔叔回家吃糖。哥哥快接电话呀！小丸子什么时候能回来呀？他最喜欢的动画片都开始了。快了吧，等他俩在游乐园玩够了，娜娜妈妈就会送他回来了。真是的，游乐园有那么好玩吗？你电话？我没心情接，你替我接吧。哎，是园子打来的。哥哥怎么还不接电话呀？小园子打来的，你还不接吗？不接，哼，臭园子出去玩的不带我，动画片开播了才想起来给我打电话。哎呀，人家同学之间都是女孩子，你去凑什么热闹嘛？喂，园子，是妈妈，你到哪儿啦？妈妈，有坏人跟着我。什么？咋的了？我在咱们小区里，但是不知道哪一栋楼，那个坏人正在一层一层找我。咱们小区里这可怎么找啊？妈妈，我想到办法了，我拿荧光棒挥，你看我在哪儿？妈妈，快看呀！哈哈，小猫咪，我找到你了。敢欺负我妹妹，找死！哥哥，小园子，小园子！哎呀妈呀，我这刚剪的指甲挠人老费劲了。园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儿，妈妈，哥哥救了我。哎，没事就好，吓死妈妈了。这个荧光棒是给哥哥准备的礼物，本来想给哥哥一个惊喜的。已经够惊喜了，而且还很刺激。谢谢园子。假如学习变成打游戏，怎么还在学习？今天的游戏玩了吗？妈，不是说每天可以学1个小时的习吗？给你1个小时，你就都得用完吗？不知道抽空打打游戏吗？你就再让我学会儿吧。这道题第38种解法，我马上就学会了。学什么学？这赛季马上就结束了，你什么段位自己心里没点数吗？以后每天学习的时间减少半小时。妈，我在认真打游戏呢。好好打，这赛季要是再上不了王者，我就再多给你报5个游戏补习班。拿来。妈，我求求你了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我已经一整天没有学习了。哥，别学了，快上游戏，我带你组队。你们哪来的钱？七宝，看我干嘛？我也不知道这钱是谁的。既然都不承认，这钱我就没收了。你们2个今天别想吃饭。哥哥，你为什么要说谎？别去口喷人，你有证据吗？哼，我一定会揭穿哥哥的阴谋。幸好我有2手准备，这下被我找到证据了吧？我现在就去告诉妈妈。等一下，别告诉妈妈。你哪来这么多钱？是不是偷的？这是我帮人抓老鼠挣的钱，攒了好几年呢。攒这么多钱干嘛？我想送妈妈一份礼物，你帮我保密，这些都给你。这么多啊？这可是我的全部积蓄，反正我快走了，以后也用不到了。你要去哪儿？没什么。这就是你买的礼物吗？有了它，再也不用我打扫卫生了。骗子，说什么给妈妈买礼物？我看就是你自己想偷懒，我再也不相信你了。园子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我只是想等我走以后，让他代替我陪在你和妈妈的身边。最近我的胃口越来越小，体力越来越差，我知道自己快要不行了。虽然我很舍不得你们，但是我怕我死了之后你们会伤心。如果我离开了，就可以永远活在妈妈的心里，成为一个因为贪玩而忘了回家的孩子。又玩游戏。哎，姥姥。
这个臭小子竟然会声东击西，认识小 T 就被老妈整走了，我真是太厉害了。园子开始行动。收到。不对，刚刚的防盗门是锁的，七宝根本没有出门。你看见七宝了吗？刚才他躲在门后，趁你出门就跑了。他说要去凌云网吧打游戏呢。还好你耳朵尖，听到老妈回来了。这回他应该要出去好一会儿了。我们继续。不对，我昨天经过凌云网吧，说这几天暂停营业，七宝怎么可能去？快递到了。来了来了。骗我出门究竟想干什么？又在搞什么鬼？我们只是想给你一个惊喜。妈妈生日快乐！可我不这么认为。这是哥哥最喜欢吃的东西，他看到一定会很开心的。那你呢？哥哥开心，我就开心。你为什么出去打架？因为他说哥哥的坏话了，我要保护哥哥。一个礼物送就送了嘛，不能送，他们根本不把哥哥当朋友。他们说跟哥哥一起玩就是为了找哥哥要钱，让哥哥给他们买东西。小园子，别走！对不起，是我误会你了。小时候都是哥哥在保护我，现在我长大了，也想保护哥哥，却没想到给你添了麻烦。你是我的妹妹，希望我们可以互相麻烦一辈子。